像这些年轻的这种警察当中，您一眼看过去觉得谁有可能做卧底？凭您二三十次这种卧底的经验，老警官，我觉得长得太帅应该不行吧？你看他长得非常帅，啊，对，也非常好，对，这你太帅了。为什么呢？他帅可以去那些夜场做卧底嘛？哦，哎呦，跟一博一起去嘛？哎，一博也可以嘛？一博你也定了，我也可以。一博，你将来的工作当 DJ 喊麦去，上那儿啊？对，打入那种女性坏人的内部，是不是得就是扮什么就得像什么？这个应该也就是平常的观察了，对吗？嗯，你要做什么要像什么，扮什么是什么，其实就是演员，对不对？对嘛，像我们韩哥模仿演主持人都演得这么淋漓尽致的，韩哥行啊，不是演的呀。韩哥其实是个卧底，已经卧了20多年，卧了，我就是卧底。对，我在你们湖南卫视卧了20多年底了，到现在为止还没有发现什么啊。对对对。所以那个毒贩他那时候被我们抓了，哎，他自信都没有了啊，要把他自信挑起来。是，我是马仔嘛。哦，我就给他鞍前马后的忙活，梳梳头，按摩一下，给他弄点好看的衣服穿上，要像大老板嘛。那您会给自己取个名吗？马仔的话，哎，取名字有什么讲究吗？那当然，他如果是马仔的话，那名字就取得小一点，怎么说？前锋啊，是吧？他如果是老板的话，大张伟啊，哎呦，不一样。这次去，因为我是马仔，马仔，那我就起个名字，华仔。哇，宅呀！如果去当老板，那就叫华板，大华板，华哥。哦，华哥，华哥。